喽，房车小日子，我是莉亚。今天这支影片呢，又是开箱。那这次要开箱比较特别的，就是它是我之前买的。然后我买的时候觉得没有那么喜欢，就觉得好像跟我那时候想象的不一样。那我后来就没有开箱。但是最近呢，我又挖出了这一袋，然后看了一下，就觉得其实没有那么不好用的感觉，然后也越看越觉得蛮漂亮的啊。所以我今天就想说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袋神秘的贴纸。那我们就开始吧。首先我们先来看到这系列的贴纸，这系列的贴纸呢，那时候我在买的时候就觉得天哪，超级可爱，所以就呈现了这种包款的状况。可是后来我收到实品的时候，我就发现我觉得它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然后我就不太喜欢它。可是后来最近我拿出来使用啊，就觉得其实蛮好用的哎。这一系列的贴纸啊，那时候我甚至曾经想过说来开箱一个我买到的雷品好了，但是后来最近我就觉得其实蛮好看的，所以才有了今天的影片。那我们就开始来吧。这一系列的贴纸呢，它都是以这种几何的形状，然后很可爱的方块颜色，再加上表情图案完成的。那时候我看到这系列的贴纸就是好可爱呀，我要买。你看像它后面这个，可是呢我常常都是没有在看那个大小然后就买，结果送来的时候我发现它一个有这么大，然后就觉得有一点不喜欢。这一系列的贴纸呢，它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它同一个图案会有两种材质，一个是这种塑胶的贴纸，那另一个是纸质的贴纸，而且它每一种材质都会就是各给你两张。这系列的贴纸啊，在塑胶材质的部分呢，它是比较小的圆形设计，我觉得在塑胶的部分我是觉得蛮不错的，就看起来很可爱，是我想要的大小。但比较可惜的就是呢，它直的超大一坨，我觉得它这么大一坨，然后就是只有几何方块跟表情的时候，感觉有一点没那么精致的感觉。贴在笔记本上，你需要花很大的力气去装饰啊，或是搭配才会比较好看。不然如果你单贴一个这个方块，会觉得好像有一点空。那下面的地方也不知道要贴什么东西，是要写字装饰吗，还是什么？所以这系列贴纸那时候就被我打入冷宫，觉得是一个雷品。但是后来我某一天实际拿来使用之后，发现其实还蛮好搭配的。就是可以把它大圆啊，然后跟一些文字重叠，纸胶带重叠，再可以把它大圆跟小圆的部分再重叠出一个不同的层次。然后我贴完这页拼贴之后，就觉得对这系列的贴纸包好像抱有一点好感哦，就是我很期待再用其他三包来拼贴。但是我觉得拼贴起来还算是有一点棘手的，可是效果没有我想象的那么糟。那接着我们来看到第二款的图案，这系列其实真的长得还蛮像的啦。那这一款呢，它的颜色比较缤纷一点，然后它是有一点云朵形状的，然后加上脸部表情的贴纸。那时候看到这系列贴纸，真的就是马上结账哎，但收到也是真的马上心碎。这一款在塑胶贴纸的部分啊，其实我觉得就是我自己的评价还蛮高的，因为我觉得其实它还蛮可爱的，但是在纸质的部分一样就是没有那么可爱。接着来快速看一下纸质的部分，它纸质都做得特别大张，然后特别大张加上单一的色块跟表情的时候，看得出来就没有那么精致了。然后因为它太简单了，所以我觉得它拿来拼贴算是一个有点棘手的素材。在纸质的部分，不知道为什么它都比那个塑胶材质的大很多，然后看起来就不太精致。但是如果你把它重叠搭配，可能会好看一点啦。再来，我们来看到第三包，它还是以类似的风格然后来呈现。那这一包呢，它就是有点圆圆的几何形状，然后色块的颜色是比较饱和的。塑胶的部分呢，一样是我觉得比较没有问题的啦。但是这一款相对上一款呢，它的颜色就非常的饱和，像它紫色就非常的紫，红色非常的红，然后绿色非常的绿。但我觉得呢，这一个就是塑胶，因为它是有点透明的特性嘛，所以它互相搭配的时候会有一种可爱的感觉。所以算是还算是好运用的素材。这款拿来就是重复搭配是真的还蛮可爱的，绿色的虫虫啊，然后粉红色的虫虫啊，然后再搭一个这个浅绿色虫虫啊什么的，这样子搭配其实还蛮有一种可爱的感觉的。那
这一包直直的部分呢、啊，它的颜色比较饱和，我觉得对我来说真的算是一个不好拼贴的素材。可是它相较于刚刚 PET 的材质呢，这一款就是纸质的颜色比较没有那么饱和。给大家看一下它纸质跟那个贴纸的差别，它在纸质的部分真的饱和度有比较低一点。如果它真的是用这个橘色，我真的觉得就我完全没办法驾驭耶。那这一系列的虫虫贴纸呢，我也还在努力拼贴中，就如果我拼贴的话，就会放到我 IG 上跟大家分享，大家可以看看说我有没有好好的拯救它。接着我们看到最后一款，那最后一款我觉得跟前面三款有一点比较大的差异啦，虽然说它也是有一些图案跟表情来组成，可是我觉得这一款有一点可能比较没有那么跟它一系列的感觉。那这一款呢，也是这所有里面我最喜欢的一款。这一包主要是树木花朵造型组成的，然后上面一样是有脸部的表情。那我觉得比较特别的就是它不是单纯的几何方块，像它这个就是花花，然后中间有黄色跟蓝色，出现了双色的颜色。再来就是这一款不知道为什么它有一个白边呢，刚刚的贴纸是没有白边，那这一款不知道为什么有白边。我们要先来看到透明贴纸的部分，这一款的透明贴纸呢超级可爱的，它本来设计上就很可爱了，然后透明贴纸呈现又超级可爱。再来我刚刚有说到它这一款是有白边的嘛，所以它在透明的贴纸部分呢旁边有一圈透明的圈圈，但是因为是透明贴纸的关系，所以那透明圈圈没有什么大碍。这一款树木花朵我超级喜欢，真的超可爱。接着我们来看到纸质的部分，这一款我觉得因为图案上的设计比较丰富一点，所以它纸质的呈现上比前面的那几款都还要好很多哎。但是因为它的那个面积比较大，我觉得还是蛮容易被雷的，像我这边我就觉得有点雷雷的。然后这个花花也蛮可爱，只是它的表情就蛮尴尬的。这款贴纸呢，是我觉得这四包里面啊最有旧的一包，就是它在纸质跟塑胶贴纸的呈现上都算是一个蛮不错的设计。那其他三包我觉得因人而异。这系列的贴纸啊，我那时候就是真的就是在网络上一看到就是马上下单。像我平常有很多文具贴纸啊，都是收在购物车里面，然后就是迟迟没有下单。可是看到这一款的时候，我就觉得马上我就是要下单。那收到的时候也是马上心碎。那这些的贴纸，因为我自己觉得太难用了，就是我也觉得很苦恼，到底要怎么用的好。有时候我也会拼贴出一些很丑的东西来。接着这一款贴纸呢，是我觉得很漂亮，只是不知道为什么跟刚刚那一款放在一起，然后看了那刚刚那一款之后就被我丢在旁边。那最近才拿出来这一款，我觉得这一款还蛮美的，它的背卡也很漂亮，是会让人家想要收藏的那种背卡。那这款贴纸在背卡部分呢，就已经呈现出很漂亮的感觉。但是背卡有时候会骗人，就是它贴纸实际上没那么好看。那这一款贴纸呢，我自己觉得没有被雷到，就是它背卡上的呈现跟它网络上图片的呈现跟它实际贴纸本身还蛮相似的。那这一款主要的设计就是以一束花、一朵花跟一些英文字母所组成的，然后它整个就是呈现的好像一幅画啊，或是一幅作品的感觉。但毕竟它是用方块的形式来呈现，所以我在拼贴的时候可能也会考虑说把花束剪下来啊，然后或是单纯把英文字母剪下来，自己再重新组合搭配，这样子就可以不用被一个方框局限住。这款贴纸啊，是我买了之后觉得有一点后悔，就是没有多买几包，然后是那种我看了会觉得很幸福的贴纸的设计。那这款贴纸是白色的盒子，所以它贴在白色的纸上面的时候，其实是会完全隐藏的。那在这一页的手账呢，这个部分我就用了这系列贴纸来拼贴，可以看到说它的背景其实几乎隐身在这个手账本上面。那因为我是拼在白色的纸上，所以我怕它会消失，所以我就用一个牛皮纸的素材来让它呈现出来。这款真的是我今天开箱最喜欢的贴纸了，我觉得大家看到应该都有恋爱的感觉吧，超级喜欢欸，我真的不知道该要怎么形容说我有多喜欢它，就是超级超级超级喜欢那一种。接着我们来看到这一款，它也是性的恋人，然后也是恍然如梦系列的。这款贴纸它是那种有点北欧风格的设计，那就是用饱和度比较低的底色，然后搭配一些英文手写字啊的设计来组成的。
的饱和度比较没有那么高，然后再加上说它其实整个贴纸上没有一个明显的主题，就可能没有明显一个动物啊，或是一个咖啡杯啊什么的，整个看起来就比较像是一个素材纸的感觉。所以这一款贴纸呢，我都会把它拿来当成一个素材底纸的使用。这边可以再贴一个人啊，或者是说咖啡啊，或者是其他物品，那这一款就当成背景纸的素材来使用。然后这一款呢，我也是觉得贴纸本人跟贝卡蛮相似的，就它整个呈现出来的风格是我预期中想要的风格。接着我们来开箱这两款贴纸，这两款呢我觉得也不是雷品，就是我很喜欢的品项。那首先我们先来看到灵魂香气的这一款，这一款啊，主要就是一些香水啊、香氛的图案，然后它是用那种水彩插画的风格，就有一种成熟大人系的贴纸感。贴纸是我喜欢的那种插画风格，然后它的图案那些香水啊香氛，就是女生本来就很喜欢的东西。像我自己很喜欢那种铝嘛还是铁包装的护手霜，就它被挤压之后会呈现那种皱褶的感觉，那它里面就有一些挤压的护手霜的造型啊，我自己就觉得蛮疗愈，就是我看到就会觉得心情很好那一种。那它有一些香水瓶啊香氛的插画，也都是让我觉得看了之后心情很好的贴纸。再来我们来看到迷恋文具的这一款，这系列的贴纸我记得它有好像有四款吧，但是我自己没有那么幸运，就没有买到其他两款了。我很喜欢这一款贴纸在细节上的表现，像它插画这个水彩格，然后看它这样一格一格精致画出来，还有里面的笔呀、啊，然后跟这个笔记本这样一层一层啊 ，iPad 啊，然后收纳很好的感觉，我自己就非常喜欢这种很精致的插画的贴纸。那这两包的贴纸呢，也是没有踩雷的部分。我觉得今天唯一比较踩雷的，可能就是我第一个开箱的那个贴纸。接着我们来看到下午茶的这一款贴纸。刚刚开箱的贴纸呢，都是盒子的材质，那这一款贴纸呢，它就是塑胶的材质。这款贴纸它每个都小小张，但它的插画设计是没有描框的那一种插画，就是整个是色块组成的。然后我觉得可能因为它的色系比较一致吧，都是奶油色啊、咖啡色、大地色的，所以我觉得它整个贴纸看起来是柔和好看的。接着我们来看到一款跟我以往开箱风格好像比较不一样的贴纸，那这一款猫猫小画家的贴纸啊，它就是那种很可爱插画风格的贴纸。我还蛮少买这种贴纸的，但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次我就买了这个贴纸。贴纸呢，它真的超级可爱，就是完全就是可爱风的贴纸。如果是小时候的我，应该会毫不犹豫的觉得这一款超级可爱，我要买。但我不知道我那时候是怎么就买了一包这样子的贴纸，是我平常没有在拼贴的风格啦。那我觉得它单个看起来好像都没有什么问题，但是我就是没有想到说它到底要怎么拿来拼贴，因为它拼贴一个在手账上，你手账整个风格就会被定义成可爱风的感觉。这款贴纸因为有一点太可爱了，我不知道怎么拼贴手账，所以我可能会把它拿来拼贴在月记事啊，或者是寄给朋友的明信片上面。那如果我有拼贴这一款的话，一样就是会分享在我的 IG 上跟大家分享。接着我们来看到今天最后一款贴纸了，这一款纸质的花草素材贴纸呢，它也是有一点可爱风的，但比起刚刚那一款猫猫直接有一个实际的猫猫图案，我觉得这一款算是更没有那么可爱一点了。那这一款贴纸呢，它一组有两张，就是一个是红色系，一个是紫色系的，然后它的颜色算是比较饱和的颜色，我觉得可以拿来稍微贴在笔记本比较空的地方，你稍微贴一个它就会颜色很重，然后就会很明显，所以这个只能拿来稍微装饰一下。
这个也是我收到之后有一点困惑，就我怎么买这种东西的贴纸。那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了，不知道大家还喜不喜欢今天的影片。那这次呢，虽然有一些贴纸是我觉得蛮雷的啦，但是也有很多贴纸是我自己觉得看了心情很好很喜欢的贴纸。那不知道对大家来说有哪些贴纸是雷品，然后哪一些贴纸是必收的贴纸。那我自己其实看到很漂亮的贴纸啊，都会觉得心情很好，然后非常非常喜欢，非常非常开心的那种感觉，然后觉得很幸福啦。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录贴纸开箱文具开箱影片的原因，就是我希望说大家看完这个影片也可以因为那些很漂亮的贴纸然后觉得心情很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那我们下次见，大家拜拜。